欢迎来学习弧度和角度这堂课。我想你们应该对角度的概念都比较熟悉了。在本课的关于角度的例子中，我们做过了一些练习。你们应该知道，直角等于90度，或者直角的一半等于45度。你们也应该熟悉在圆中的一些概念，这是我最擅长的画圆的方法。一个圆的角度是360度。今天我将会给你们介绍另外一种衡量角的方法，或者说是单位，就是弧度。我想这个会给你们一些直观的认识，为什么它被称为弧度。我们用一个画圆的工具，这样画的圆确实很不错。我们还在用着弧度工具，不是画圆工具。好的，这个半径的长度为2，弧度就是与一段圆弧相对的角。相对意思是，如果这是一个角，这是一段圆弧，这个角与这个圆弧相对，所以弧度，一弧度等于与一段长度等于半径的圆弧相对的角的大小，所以这段弧的长度也等于2，这个角就是一弧度。这个图的都不像样了，重新画一个大一些的圆吧。画好了，继续来研究一下弧度，是因为我想知道为什么要使用弧度。我们都知道角度，不过考虑一下弧度就会觉得它是合理的。用一下直线工具，设定半径长度为2，这段圆弧的长度也是2，这个角设为西塔，等于一弧度。现在就可以称之为一弧度了，好像一个半径一样。现在问一个问题，一个整圆一共有多少弧度？如果这段长是2，那么整个圆周的长度是多少？等于2π2，对吗？根据基本的几何知识就可以得出，如果一弧度等于与长度为2的圆弧相对的角的大小，那么与长为2π2的圆弧相对的角的大小就是2π弧度，所以这个角等于2π弧度。如果你仍然没明白，那就用这种方式考虑一下，大小为2π弧度的角与长为2π乘以半径的圆弧相对应。我不知道半径的复数形式怎么念，可能是 radians 吧，我确实不知道。所以为什么我通过这么混乱的方式使你们更加困惑呢？我只是想给你们一个直观的认识，让你们知道为什么称之为弧度，同时也告诉你们弧度跟圆的关系。现在知道一个圆周是2π弧度，现在我们可以计算出弧度和角度之间的关系，把这个删了。我们说过一个圆周为2π弧度，一个圆的角度是多少？绕圆一周是多少角度？当然是360度。所以就可以建立一个弧度与角度之间的等式，通过等式两边都除以2π。所以一弧度等于2π/360度，也就是π/180度。同样，我们可以用其他的方式来做，可以在等式的两边都除以360，我们就可以说一度两边都除以360。我反过来写，一度等于2π除以360弧度。也就是π比180弧度。所以就有了转换式，一弧度等于180比π度。
一度等于派比180弧度。如果你容易经常忘记这个关系式，其实记住这个也无妨。如果确实容易忘记的话，可以回过头来看这个。二派弧度等于360度，也可以用一种更简单的方法，可以考虑一下半圆。一个半圆角的大小是180度，对吧？这个是度数的符号，我也可以把度写出来，它等于派弧度。所以派弧度等于180度，可以推导出这个数学式，一弧度等于派分之180度。或一度等于180分之派弧度。我们来做几个问题，使你们可以对这个有一个直观的认识。如果问你45度，将它转化成弧度，我们都知道一度等于派比180弧度，所以45度等于。45乘以派比180弧度，我们来看一看，180除以45，180除以45等于4，所以等于派比4弧度。45度等于派比4弧度，把它记住。这两个仅仅是不同的单位，或者是不同的度量角的方法。我们之所以要这么做，就是为了数学上测量角度的标准化。尽管大部分人在日常生活中对于角度更熟悉一些，我们来做一些其他的例子，需要好好的记住：一弧度等于180比派度，一度等于派比180弧度。如果你们会混淆，就把这个写下来。我把它写下来，就是因为我常常忘了到底是派比180还是180比派，我仅仅记着派弧度等于180度就行了。那我们来做另外一个例子。如果我问派比2弧度等于多少度呢？我已经忘了我刚才写的关系式了，我仅仅记得派弧度等于180度。我的妻子刚刚回家，我需要现在离开课堂一会儿，过会儿会继续的。还是让我们先把问题解决了吧，然后我再去见我妻子。我们都知道派弧度等于180度，对吗？所以一弧度等于180度比派度。我刚刚把公式推算出来，因为我老是忘记公式。我们再回到这里，所以派比2弧度等于派比2乘以180比派度，最终等于90度。我们再做一个例子。30度，我又忘记了公式，所以我只需要记住派弧度等于180度。所以一度等于派比180弧度。所以30度等于。30乘以派比180弧度，也就是30比180为6，等于6分之派弧度。希望你们能领悟到如何将弧度和度进行转换，以及为什么称它为弧度，因为它跟半径有关系。那样，当别人问你时，你就应答自如了。不知道是什么问题，例如弧度和角度的转换。我们下一节课见。